图为斯里兰卡军队近日，据相关媒体报道，经外交部证实，中国已经开始向斯里兰卡无偿援助了20亿人民币，帮助此国改善民生，而且中国还附带赠送一艘军舰，直接拉近了中国与斯里兰卡的关系。可以说，又一个巴铁就这么诞生了。斯里兰卡是印度洋上的一个小国，而印度一直将印度洋视为自己的后花园。如今中国向斯里兰卡提供20亿援助，还赠送军舰的行为令印度十分不满。印度哭诉，中国的手伸得太长了，简直太欺负人了。中国在外交方面的态度一度都是一种人不犯我不犯人的态度，对很多国家都是非常友好的。有那么一句话是，如果哪国发现了什么重要资源，中国就会带着技术和人员还有钱过去，而美国则是带着枪和炮。相比之下，中国的外交是十分友善的，不会做出什么过激的行动。图为 C-28A 型导弹护卫舰本次无偿给予了20亿元人民币，外交部表示并没有什么政治条件，只是为了让斯里兰卡建设自己的国家，而且中国也是表示愿意与斯里兰卡建立友好的外交关系。在前几年，中国还援助了斯里兰卡海军一艘护卫舰，但是中国并没有透露援助的护卫舰的型号，据网友猜测，极有可能是 C-28A 型导弹护卫舰，因为斯里兰卡的海军并不需要什么大型驱逐舰，只需要这种千吨级的驱逐舰即可。这艘驱逐舰只能负责近海的海域安全，而斯里兰卡就需要这种护卫舰，这种护卫舰就是中国为了出口而建造出来的，虽然说只能负责近海，但是它的威力也是不容小觑。图为 053H2G 型导弹驱逐舰。斯里兰卡所在的地区十分的富饶，它是世界上前五的宝石出产国之一，但是因为它的宝石的价值太过吸引人，也是爆发了一场战乱，一打就是26年，导致如今的斯里兰卡也并不是很景气，但它的价值一直都在，所以说很多国家都想保持与斯里兰卡的建交关系，但是也只有中国保持的最好。除了 C-28A 型导弹护卫舰，053型导弹护卫舰也是有可能的。作为中国第一艘生产出来的防空导弹护卫舰，它也属于是参与过战争的，在当时的314海战中，这款护卫舰大放光彩，把越南的战舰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但是如今它也是只能面临被淘汰的命运。